那陈果昨天不是相亲了吗？那相的怎么样了？不是特别愉快吧？这个女孩子提了很多奇葩要求，说要成功准备30万的彩礼，要求她在长沙全华买套房，还有其他什么乱七八糟的要求。这跟我平时认识的她不一样呀。他自己条件不是挺好的吗？长沙也有房，老家也有房，又有车。是呀，那是什么原因？为什么会这样子呀？她呢可能对颜值有要求，我估计还是嫌弃陈光太胖了。大家一看到不喜欢，就故意提一些要求出来，我估计就是这样子的。陈光啊，你最近不是在减肥吗？来称体重，别说。对，是在减。称体重，上次是205斤多吧？对。来直接上称。有没有1个月啊？1个月了，刚好1个月，196斤，瘦了差不多10斤。我最近感觉在停滞期一样，瘦的不是很多。那昨天晚上你吃那么多啊？今天刚刚吃完饭。时间还是有的，比早上重了2斤，我觉得还不错啊，要继续坚持，瘦下来才有无限可能。你不要说成功了，你看你自己都胖了不行，你现在晚上打呼噜打的可响了，你自己没感觉吗？我从不打呼噜的，你不要说我，你肯定是乱说的。我什么时候打过呼噜？我有视频为证。那你给我看一下。你真的要看吗？要看。好。给你看一下你打呼噜的样子，神经。这是我昨天你午睡的时候拍的，你自己听吧。好了，不听了，不听了。你现在怎么办？我跟你说，你再不控制啊，最后的下场人家都说分床睡了。那我现在已经影响到你睡眠了吗？还能接受，还能接受。那不行，这个必须要逆转。你自己也去称一下体重吧，看现在多少斤了。我也称一下看看。数斤，164斤多。你就说吧，啥时候减肥吧你？我本来是打算等你生完之后2个人一起减的，那现在这情况我必须要从现在开始了。我打算从今天就开始。刚刚164.4是吧？我今年的目标是瘦到140。那你打算怎么减？一个控制饮食嘛，但控制饮食有点难，因为现在要陪着你吃饭，所以呢少吃一点的同时运动，跑步有点难坚持，打篮球需要搭子，我觉得我去骑行吧，去买辆自行车。共享单车不能骑啊？共享单车那你骑的腰痛屁股痛不行。那你减个肥还得买这买那？那肯定啊，你减肥不买装备怎么行？我要买辆自行车。我这2天刚好在看，一个是捷安特，一个是美利达，你们推荐一下，看哪个好一点？走之前先吃2个叶黄素。你现在知道就好，你要多吃点。我们手机看的太多了，每天。走吧。刚好女儿幼儿园要放学了，把她接上，一起去买车。小七也出来喽。拿出来了吧？很收藏。同学等待一下，叶子。妈妈放学了。放学哇，开心吗？这个是美利达的车嘞。美利达，你看这里标都是5000多，你预算1000买得到不喽？预算1000。那是你的。这是我的吗？哎，我女儿给我看中这辆了。哎，这个好看哎。这个要5000多呢。看看车先看看合不合适。这个是公爵600，说是川藏神器。这辆车可以去骑川藏线的是吧？对啊。哦哟，这个3000多呢，预算1000多是那3000多喽。你等等他呀！怎么样？怎么样？这车不错哎。这个是挑战者300，我女儿喜欢的车，一来就说这辆车好。他说这车是你的。你喜欢哪个？你喜欢这个啊？啊，我女儿喜欢这个。这个好多钱啊？这个3000多，3500多。那不4000了？小倩你喜欢吗？你喜欢哪一个？啊，你喜欢爸爸买这个啊？你女儿让我买个贵一点的。爸爸姐姐让我去玩。以后爸爸买一个坐垫，你坐前面，爸爸带着你去兜风，好不好？好，兜风。兜风。爸爸你买吧。哎呦，选中了，开始选配件喽。这个帅不帅？
帅得很啊，就看你能不能坚持喽。会坚持的，为了你，为了孩子。那好帅呀！好帅，你喜欢吗？喜欢。已经买好喽，他一下子就骑走了，笑死了。我们要走了。你们两个现在是走火入魔了，是不是？你看刚买的又要拿出来看一看，兴奋的很。来，朋友们，他说他每天要去骑好几个小时。来，你跟爸爸来吧。来吧，这画面挺好，和谐的很。